来了。他还有脸来？好性格。叶子，你再胡闹，我可就不客气。罗总、高总，昨天是我喝多了，破坏了你们的订婚仪式。今天我当着所有人的面给你们来道歉。高总，这是我特意挑选的，我们冰释前嫌吧。你分明是故意的，你明知道我对这种话过敏。切！罗总、高总，我们几个都是老同学了，就看在以往的情谊上，这件事就算了。我和高总接受你的道歉。嗯，那算了吧，这件事就到此为止，以后谁也不要再提这件事。谢谢你替我买的花。你喜欢就好。无脑小说女主，抱着这么好的青梅竹马不爱，活该被捧。